有点粉粉橘橘的，所以它不算是正宗的粉，也不算是正宗的橘，就是像鲑鱼色的概念。如果你的肤色是中肤，自然肌肤再深，白的全部都可以穿这个颜色。它呢一样是 S M L 都可以穿，它是微宽松，但它还是有修身的剪裁，不会全部都是宽版式。那这一次的黑扣它也是做这种微琥珀的，质感超赞。屁股后面的开叉，我觉得它非常非常的加分。内里呢全部都是丝滑的，整件是软料的，垫肩我们直接缝在里面，所以你也别想拆。但是老实讲，我不提垫肩，你根本就看不出来有垫肩，而且我们都是做微落肩的，垫肩会稍微微落一点点，才不会像一般西装笔挺那么样正式，那么样正装的感觉。这一个杏色它没有偏那么样的米白，它反而是偏比较奶系的那一边，所以它有点奶灰奶灰的，你就会觉得非常的实搭。它下摆的裁切也非常的漂亮，就是做圆弧的，非常的典雅。如果呢你有一些比较正式的场合，来三颗扣子扣起来真的非常的经典好看。然后它的这个西装领的切角，我觉得非常的落落大方，不会太 V 太大或是太窄太小，